嗨，各位好，这里是伴你入睡，我是艾米，每晚在这里跟您道一声晚安。武汉封城2周多，宅在家里有半个多月的人们，除了躺吃睡觉以外，也开始坐不住了。前段时间在网上看到这则新闻，等疫情结束我就去离婚。打开页面看到这样一个故事。大年初2，小米让丈夫去买点口罩，以备出门使用。老公出去转了一圈，回来说没有买到，还叮嘱小米没事别出门，自己出去就行了。可是在几天之后，小米去妈妈家送蔬菜，却发现老公揣着一袋口罩往公婆家的方向去了。晚上回到家，问起老公口罩的事儿，他不耐烦地吼了小米：“不就一个口罩吗？至于吗？”小米说：“的确，一只口罩不起眼，却足以看透老公的心。以前地震逃跑，现在疫情藏口罩，以后遇到什么危险，他也绝对不会管我。等过了这段儿，就去和他离婚。”看完这个故事，想必大多数人都会唏嘘不已吧。可是对比小米的老公，抖音上的这个视频却让人无法再次相信爱情了。正如网友所言，原来婚姻才是名正言顺的牵挂啊。丈夫外出很久，他怕传染给家人，他把买好的东西齐齐地码到家门口，自己却坐在外面吃饭。灾难就像是一面镜子，是真是假，一照便知。但对大部分的夫妻来说，宅在家里的这些天，考验的是病毒，但成全的是爱情。之前有一个热门话题是，老公每月给你11万，但是不回家，你愿意吗？下面的评论一边倒的高呼愿意。天哪，11万一个月的零花钱，带个孩子也只是陪孩子玩什么的，肯定不用做卫生嘛。至于老公这个东西，见了干嘛还添堵。一月见不了老公的守寡式婚姻，对于女人来说更像是一种折磨。她们喂奶、换尿布、哄睡，像个陀螺一样不停地旋转，累得连换掉脏衣服的力气都没有。游乐园、家长会、毕业典礼，所有需要父母出席的场合，都是妈妈一个人。经历这些天之后，不少男人也终于体验到了全职妈妈的生活。原来孩子不会自己长大，照顾孩子这么费心，带着孩子哪儿也去不了。而女人口中的坐月子时容易产生产后抑郁，真的不是空穴来风。最近年前闹离婚的朋友跟我闲聊，她居然开始炫耀。老公戴着口罩下楼买菜，放下蔬菜，他去洗手，我开始做饭，他陪着我一起做。孩子在书房里写作业，难得一家3口一起在家待这么多天，还没有吵架。听到老公说，你们娘儿俩就是我的整个世界，守着你们我就心满意足了，吵啥呀？那一刻，他放下了想要离婚的心。婚姻里，女人很容易满足的，男人的一句体贴和关心就足以抚慰。如果你享受当下的烟火气，如果你还爱他，等疫情结束之后，也请你别忘记。记得电影《大内密探零零发》中有一个桥段我很喜欢，周星驰下班归来，与妻子刘嘉玲2个人像孩童一样打闹玩耍，歇斯底里乐在其中，你来我往地喊着老公老婆。最近这段时间里，想必很多夫妻都是如此吧。每天睁开眼，枕边人都在身边，不用工作，不能出门，每天不说几句话的夫妻也开始聊天，能不打电话绝不主动联系，回来就上厕所，一蹲就是1小时的知乎热帖渐渐消失了。
今天的鸡翅很好吃，晚上我们用剩下的可乐再做点吧。抖音上的凉皮儿看着不错，我们也学着做做吧。今年没有去岳母家，跟他们视频聊聊天吧。这样的对话开始变得越来越多，秀恩爱的朋友圈也是随处可见。一大早就起来给当医生的老公做饭，他舍不得我早起，让我多睡一会儿。我舍不得他每天那么危险又辛苦，只是胡乱地对付一口。那些在婚姻失语症里挣扎的夫妻，慢慢发现了对方的好和不易。在灾难面前，你会突然感觉到，有一个人絮絮叨叨地数落你，管着你，是一件无比幸福的事儿。而婚姻变冷，是从你不再愿意说话开始的。经过这场灾难，在生死考验下，多数人开始明白，这世界上最能够依靠的人究竟是谁啊？做个饭，打扫一下卫生，又没让你们上刀山下火海，至于这么上纲上线吗？这样的话，相信最近再没有哪个丈夫再说了吧。在家宅着这些天才知道，原来马桶是要经常刷的，原来脏衣服要赶紧洗，要不然堆在一起会发臭的。原来洗衣做饭打扫房间这么累，原来老人年纪大了要经常跑医院的。在厨房客厅来回转悠的妻子，一边洗菜做饭，脑子里还惦记着儿子没收拾的衣服。年前，邻居张姐就是因为家务矛盾离婚了。那天，张姐正洗着衣服，丈夫在餐厅里抱怨她没有及时把垃圾倒掉，害她上了一天班，回到家还要闻着臭味儿。多年的委屈涌上心头。洗完衣服之后，她第二天就找到律师提出了离婚。孩子小时候哭闹，丈夫嫌吵，就溜出去喝酒。家里暖气坏了，物业拖着没有上门修，丈夫推着她去交涉解决。明明说好一起组队打怪兽，回头却发现只有自己在战斗。走过半生，辛苦还在从未被看见，却被骂成了吃饱撑的，这让人何其的绝望啊！现在这个世界，需要男人到虎穴龙潭救女人的机会似乎很少了。生活越来越被渺小的琐事所充满着，丈夫不再是家庭的客人，而是主人。在生死面前，你才会明白，帮妻子一起做家务，真的不需要太多的理由。这一世夫妻，其实是过命的交情。在疫情当中，同吃同住，生出了相依为命的心，这时才理解彼此，坦诚相待。正如张爱玲在《倾城之恋》中写到的，在这动荡的世界里，钱财、地产、天长地久的一切全部可靠了，靠得住的只有他腔子里的这口气，还有睡在他身边的这个人。相互扶持，彼此依靠，婚姻最大的意义不外乎如此。疫情之下，两个人相互搀着手走过命运的风起云涌，一起抵御无情的疫情，方才明白，每一对夫妻到最后都是生死之交。这个不平静的2020时真的很难很难，我们普通人能够做到的贡献真的也是很少很少。那不如就趁着这个机会好好享受一下家，看一下你身边那个陪在你左右不让你孤独难熬的人。请记住，你们这段同生共死相依为命的经历，如果等疫情结束那天你们依然深爱着彼此，答应我们一起白头偕老，再也不分开，好吗？这里是伴你入睡，我是艾米，每晚在这里跟您道一声